甚至对英文做的事情，知道我说再多，做再多，都弥补不了。真的对不起。这里看起来漂漂亮亮的，但其实早就破旧不堪了，只是大家不想面对而已。你这样生活真的快乐吗？这是你想要的吗？燕之对英文做的事情，知道我说再多，做再多，都弥补不了。真的对不起。燕之还好吗？我跟燕之都很坚强，不像你。只会选择逃避。这里是我的家，离开这里就什么都不是。点水果吧。我今天已经吃过了。没事。英文，你觉得我们试试看停药怎么样？可以吗？那我可以跟你讨论一件事吗？你说，我没有办法假装什么都没有发生过。我想去看范燕姿。我会好好活着，你也要好好的。